落雨已经够麻烦，拎住把湿立立嘅遮就更加烦。想解决呢个问题，可以买把用泼水布料做嘅遮，只要揈两下，把遮就会变得干身。今次就实试三把唔同牌子嘅产品。如果要买把缩骨遮方便带出街的话，建议大家可以考虑这一把。但如果你要长期作战，要挡风挡雨或者要受力的话，其实呢这一把就最好，因为它遮骨比较粗，所以大风的时候都可以挡得到。